还是昨天那个地方，还是昨天那个地点啊。昨天在这一片石滩捡到了一个100多斤的石头啊，发了一个小小的横财啊。今天还想过来再发一个横财，就是不知道还有没有昨天那个运气啊。刚才我在这边也发现了一个小小的情况，我们现在过去挖一下吧。就在这个地方，捡石头的人他一般眼睛都是很锋利的啊。我刚才只是看到底下压了一个石头，我就看了一下，没想到发现一点小情况。可以看到这个大石头上面，你看这里压了一个石头。刚才我把这个小石头翻开，看到它这里有一点点红色的表现。有些网友说这个石头是不是我自己搬过来的，搬来埋在这里拍视频，没那个必要啊。因为我们捡的石头说白了不是那些什么很名贵的石头，也不是那些啊、哦、看起来很精美的那种石头，是不是啊？所以说没那个必要啊。就算是我自己埋的，你也不可能埋的这么还原吧，是不是啊？你看这个很自然的现象，我们挖出来看一下，也不知道它能不能用，是不是啊？如果我埋的话，我肯定也埋一个好一点的。这头可以看到有一点红色的表现，但是好像感觉异化不高，挖一下吧。这里破了一点，自然破的，可能是挖掘机挖起来的时候破的吧。红色还是有点红啊，这个地方也看到了，搞出来洗一下。这一块也是黄色的石皮啊。昨天发那个视频，有些网友说我们这个石头是黄蜡石，我们这个不是黄蜡石的啊。南流间没有这么多这种黄蜡石的，都是一些草花玛瑙石。这个口可以看到里面是红色哦。我今天是有备而来的，我还准备了一个蛇皮袋，蛇皮袋里面还有工具的啊，准备了一个拍视频用的三角支架。昨天拍视频连支架都没有，还准备了一个这个小镐头啊。因为昨天在这个石滩发了一笔小小的横财啊，找来了一个小锄头，准备给它开挖的。因为我感觉它底下还是有货的，就是不知道有没有那个运气能把它挖出来了。刚在这里发现一块，挖了半天挖不起来。还是有点长哦。黄秋秋的。看不出来是什么石种，虽然说是黄皮，但是它不是黄蜡石的，感觉都没异化，这个没有什么造型。现场开切吧，看一下里面怎么样，没有用的话就不要捡回去了。好，我们给它打开看一下吧。还是很硬哦，你看里面的肉细度还是有，这个皮感觉有点厚啊。刚从那边逛到这个地方，发现了一个小惊喜啊，所以赶紧的把它记录下来。就是这一块，在这个小草的底下啊，看旁边这些感觉玉化很高，看到这个肉啊很冰透了，我们给它挖起来看一下啊。感觉这个石头应该是有点灰色的感觉吧，洗一下。怎么看着好像有点像那个树木的纹理啊、哦、有点像个树化石一样，当个小摆件还是不错的啊。主要是这个皮也比较像那个树木，再加上这个颜色有点黄有点黑的感觉啊。
大老远的我就发现这一个石头了，大家看一下啊，你看这个蜡质感，一个草花玛瑙石，它里面是有花纹的，我们给它施一点水就看见了啊。这种淡玛瑙质比较多，所以看起来它有那种胶质感啊，里面有那个小小的红丝，就是那些草花的表现啊。在这里发现一个小东西，这个不知道是啥，就是看起来怪怪的啊，没有什么铁的声音哦，好奇怪的一个石头啊，给它拿回去。